新年的户外实景节目，山呐、河巴、太海都是人的好搞，大家跳下来去各地探险，体验真正的快乐。也可以出太到台湾本岛，还会去到离岛接受各种的挑战哦。有的任务爱自家来完成，有的任务就要同朋友向下合作了。在竞争同合作当中，考验大家的耐力、体力同智慧。来，向下来去搞哦！澳洲新8点钟，耶！日本人出的苏洋的最美机会，当竞争哦。我知道有3万个就好了，希望自家做得不用轻松。香港今年有一项捞水有关的比赛，我想来定会得到10高分。当期待捞其他人见面，唔知佢哋有上来冇？真應該唔盼地哦。今年結束以後，唔知乜嘅時間大家還可以再相見面。經過澳洲48點鐘嘅各種考驗，我感覺自家勇敢程度，下擺遇到乜嘅困難。應該想辦法克服。哇！今年就是清明長結束了，真激動！大家都當有決心，上來清明南山茶會樣，做得坐遊輪去曬煙到呢。上一集有人講到的流血，熱發發嘅台灣，那特別有好學流血呢。也係伊咧做得第4類練習流血的素材。都要從喺輸送帶用嘅家的架好，拖鞋忙去到流血場以前，做得都要先學基本的技巧。滑雪的話，我是第一次，所以而且那個從坡上衝下來的感覺，我覺得很爽快、很刺激。流血板有分單板同鬆板，鼓手成員每分做2組，30人學單板，30人學鬆板。等一下，我來進行見面所有。為什麼對手那麼強勁？單板成員有阿健樂、阿寶玉同阿佑賢，鬆板係阿體賢、阿小賢同阿文一。我覺得這個看起來很好玩，而且可以用雙腳，會比較平衡。今天快要進入尾聲，應該更加全力以赴。就是滑雪這件事，一定要全力以赴。大家都係頭一擺學，聽錯當緊張哦。上雪台以前有的基礎，聽錯愛先了解，大家咪向下來學流血的知識咯。有人滑過滑板嗎？沒有。衝浪？沒有。好，沒關係，隨着第一個你們的板的運動，一定會有一隻腳在前面。好，來站好。第一件事情，如果真的在雪上的時候，現在就開始滑，所以我們要站好，要站哪裡呢？這隻踩在雪地上的腳站在我們這隻板子的後面，這是我們的基點。所以你的腳會板子不會滑太遠，如果你腳踩太遠，你這樣就跌倒。所以踩在我們的這隻腳的後面，基點的後面。你要讓板子不要動，有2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鋼不要立起來，沒有力是不是就往後退了？所以第一件事情要立起來。流血還有動作技巧，就先來看有的成員學習的情形啦。所以等一下這隻腳要慢慢的怎麼樣？慢慢的、小心翼翼的上到另外一個該上的地方，就是這個固定器。你要上3/4，只能留1/4在雪地上。然後一上的時候呢，膝蓋微彎，眼睛看你前進的方向，雙手就放在大腿旁邊，微踩，應該就會這樣滑下。前面有人怎麼辦？拉多一點，回到基點。超級簡單，可以嗎？有沒有信心？老師，你的超級簡單好嗎？就是慢慢的上去，然後這樣子。哦，不錯啊！好，立起來，立多一點，耶！很好啊，非常好啊。好，不要不拍手，換你們了。單板係愛停下來，冇就愛控制速度，就愛同雪板向後打架哦。好，來穿2隻腳之後，我就要教你怎麼站起來。要來比賽嘍，看誰可以站起來成功。站直，來，先示範一下，因為你們可能會這樣子把你的手趴下去，這樣點
跌倒的时候，膝盖是你的圆心，然后把你的板先翻到3下，再翻到3下。这时候趴下来翻1圈，然后身体你要转这边，对不对？转1圈，可以吗？如果膝盖落地的话，走，不要看别人啊，自己站，慢一点。好，黑马。好，我要看你的方式。翻身，博瑞你还好吗？博瑞怎么翻正？好，这个。大家都动有运动精神，跌倒诶，再个白空起来。这个 ski 板对不对？ski 板没有分左右，所以2只脚跟你的左右脚都可以。好，来，在我们上板之前，我们要先学一些基本动作。我们后面是3，对不对？想象如果这边都是斜坡的话，其实现在这个样子叫做薯条，一口气就会直直往下冲。所以我们要先学刹车。刹车的时候呢，脚的板子自然的脚后跟往外，要变成一个3角形。但是这3角形的游戏规则哦，你的板头是哪里？脚尖的最前面这2个板头要靠近，最好比一颗拳头还小。往上爬的时候，现在有分3下脚跟3上脚，对不对？3下脚要多一点没力量，3下脚踩稳了，踩稳的意思就是你当边往上，屁股放在这边，有点像3七步，你这时候才可以往上。踩稳再爬，不然就走1步爬2步哦。可以吗？可以，Go。原地嘞！哇，当边往上，你们在原地跳舞呢。記得係個每溜嘅，就愛用石板嘅順風來動，頭家風勢 V 加下，石板愛比大隻，安尼石板嘅順風就會達到石梯，就唔會見溜得下去。好，來，現在翅膀打開來，翅膀，我們要轉彎了，前面有人怎麼辦？翅膀打開，羅密也是哦，看櫃台的方向，像老鷹一樣滑過去，眼睛看，好，回正，沒有路了，羅莉沒有路了。萝莉小心一點。OK， 好，來再一次，先要原地滑才能轉彎哦。原地滑，不可以撞到前面啦，我就是說你不能快好嗎？你是故意的嗎？你不要這樣好不好？一個往前，一個往後。總算大家都學到差唔多誒，and 我正式開始了。搭定單板緊溜，自家愛維持到舌頭方進行緊溜嘅挑戰，只要維持到結構來算得3到1分。教練千米還會選出1、3人貼加1分哦。你剛剛看哦，大概只有這麼高哦，膝蓋微彎而已，不要蹲那麼低哦，蹲那麼低穩不，很容易就跌倒了。這個膝蓋微彎，好，再一次加油。比数哦，比分数哦，10、9，哎，要去哪？5，还有5秒鐘，剛好度過，耶，拍手！好好快哦，好，你猜誰？Ready, go！ 1、2、恭喜千米阿玉成6900得到3分，阿寶優2分，阿希樂得1分。很開心，
因为我是最高的。但是我觉得博瑞更厉害，因为他一开始他是我们第一个2只脚站起来的人。进步奖要给蔡金乐，因为他进步很快。他最后虽然一开始一直都没有跟我跟玉玺一样强，但是他后面有5秒也有同步，他进步的很快。然后我是一开始就单脚的时候，我觉得单脚比双脚还要难，但是我中间一直跌倒，但是这过程中我还是觉得很好玩。不过虽然我是第2名，不过这个分数我也很满意了。接下来是松板的比赛，立定松板6個障礙的比賽，韓國愛連續6個障礙，1到8分數1個，教練會看大家嘅表現，判3到1分。第1位係阿 P 顯。哦，好险！不可以碰到炸弹哦，但是你要穿过2个中间，你旁边面有。A 高脚，粉色打斜，穿过2个板子的中间做转弯。A 收小，其实你 A 越收越小，你才可以过那个钢边，所以 A 越滑越小，因为你 A 越滑越小，但是我觉得一开始都还不会的时候，我都一直滑下来，后来就是有抓到诀窍，之后就滑得很快。哇，阿 P 顯的表現真勁動讚，成功6個幾下的障礙。第2係阿正一，方向控制冇一好，不過表現沒動讚呢。身体再站起來一下，屁股要往下坐，身體站直，身體站直，身體站直。喂，最後5個，加油！身體站直，身體站直。哇，身體站直，身體站直。好強哦！非常好啊！好，閃過這一個，然後滑下來一點點。哎，衝那麼快會衝出來的。還好。再講來看下阿小賢的表現，阿小賢實在當緊張的速度啲嘅大搞叉。還記得像小鳥一樣嗎？你要壓過去看你想要去的地方。對，啊，太多了，哇，速度要炸彈。哦，不錯不錯，好，暫時看回3下。加油加油！火力加油，火力加油，閃過這幾個就可以了。完美的，好美的，來把板收回來，進步很多啦。最後的評分的，有緊張嗎？沒有的樣子，沒有啊。好，好，今天綜合你們剎車，然後還有轉彎技巧，第1名的是佩佩做的。恭喜阿 P 顯得3分，阿正一2分，阿小賢1分。教練能愛，再個同阿寶瑞加1分。玩 snowball 你應該就是要放輕鬆。決賽比到1下，大家有乜嘅想法呢？請大家分享1分鐘嘅感想，講來親好嘅得嚟到1分哦。在剛剛滑雪的過程中，雖然我一直滑不好，但是我覺得沒有關係，因為我從裡面有學到很多。我那時候會哭的原因，是因為我覺得我明明很努力啦，為什麼還會做不好？我覺得每人有每人的專長。阿小賢同阿寶瑞都講到動讚，恭喜各得1分。接下來嘅挑戰，大家加油了！總算
决赛进到千米嘅，来到南方我会海巡，我来挑战起点爬奖牌耶。好，知道我们这次是来玩什么吗？意思很聪明，那英文叫做 SUP 哈。那 SUP 它的意思就是可以站着滑。好，我们这个运动，冲浪运动比较属于休闲玩的一种方式。那我们在滑的时候呢，好，我们就两只手伸直，然后垂直的插进水里面。好，掉进水里面的时候呢，我们这里桨面完全没入水中，那这样会比较好。起点爬奖牌嘅有很多 SUP， 係日下當人考教嘅其中一項衝浪運動。同傳統嘅衝浪來比，呢種教法較穩定，未較好學。好啦，大家都學到差唔多誒，來去開始，開始來挑戰啦！因為今日嘅風浪太體態，像係愛頭衝浪板空起點就冇按過耶。故所頭一嘅挑戰就請大家起到衝浪板空，先嘅起上去前3人各得1分。加油加油！哦，最强的！一只脚快快快，加油加油！成功騎上衝浪板過後，行愛就得保持平衡。故所接下來愛看大家嘅平衡感。今前係搶到前3名嘅阿皮賢、阿正義、阿佑賢先挑戰。恭喜阿皮賢贏誒！我平常本来是还可以，可是来这边发现大家都比我还要强，就我很快就掉下去，就有点可惜。第一组恭喜阿秀賢得1分。还要决战呢！好，这样配谁知道？走！啊，摸底了！摸底了，好水全获胜！第2道比賽，恭喜阿皮賢贏誒！接下來嘅比賽，聖魔王愛出場了。嘿，聖魔王係哪條人啊？原來都係大家嘅好朋友啦。SUP 嘅7米一項比賽係比速度，2、3人一組，向下爬獎牌嘅。力角到終點，行過輕腳，然後衝浪板邊到轉去嘅，就算過關。
照速度也都满得3到1分。第4嘅阿皮贤同阿玉成端正走先行。我们本来是跟他们全部同一时间出发，然后我们送出去的时候，发现一个浪百过来把我们2个淹过去。金乐和少轩那一队好像就是因为偏掉，他们本来领先我们很多，结果偏掉，就去往别的方向就输了。那我们趁那个时候就赶快绕过，赶快回来，就因为把握到机会了，如果不把握的话，我们就输定。那一开始是很绝望，就想说自己没希望，可是到后面发现，其实只要努力就可以，而且分工很重要。恭喜阿皮贤、阿玉成清闲阵来得到3分，阿正义、阿宝瑞第1名得到2分，阿金乐同阿小贤7名互拍，总算到阵来嘅第1分。艺术家都会去哪比较？大家經過13次嘅挑戰，總算愛結束嘅。先來談看下大家嘅學法有進步幾多誒？沒辦法，決賽所有嘅挑戰全部都清好搞，因為以前從來都冇搞過。手架、蝙蝠、騎馬、丟鞋，還有皮種，全部都當好搞哦。一想到今日結束，大家就愛分開嚟，真應該唔平地哦。捱咩戲啊？唔過捱到前3場，行咗地最高搞100。總算到係千斤重嘅時節，馬上會得到郵輪嘅船票呢。都見咗。恭喜阿皮贤、阿玉成、阿正義經過4月13次嘅挑戰，前面總算贏誒！我很高興拿到第1名，然後並且可以去搭立新郵輪到日本。我們到日本了，澳洲48點鐘，愛你穿平安，耶！太好漢江哦，好當然哦。日本並愛送給韓差後搞。我們現在去搭玻璃船去看海城。我們要先去看那個周蜀紅。小分區，我覺得它很好摸，就是很療癒。这几天的时上面有游泳啊，泡 SPA，我们还有去看那个秀，想要看秀，大型的表演秀。78點鐘，希望大家成員都做得喺一條任務當中，可否勇敢去接受挑戰，快樂體驗所有忙着經過嘅事情，都也有好多東西。下一季再見了。我會買紀念品啊！我會買紀念品，我開㗎。最好吃的哈哈口，哈口哈口嘞，也小爱哈耶。这些都是要送给观众朋友的。也是我爱做我哈口嘞。